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欢迎来到七家的频道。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述现在正在分手中第3章的故事。上一章我们说到，英恩所负责的 Sono 品牌销售额破天荒地沦落到了第2名，而造成这一问题的则是公司黄代表的女儿智淑。英恩无奈只好背下黑锅，他决定利用网红打响这场销售战，将目光投向了流量最大的网红慧琳。没想到慧琳架子很大，根本不愿意穿国货，还各种刁难英恩的设计组。正当英恩没办法的时候，又请受到朋友在国的嘱咐，帮英恩解决了这个难题。回到本章，在国问起英恩是否认识一个叫做秀婉的人，英恩愣在原地。他和在国哥哥的事情还要从10年前的巴黎说起，那是一个平常又不平凡的一天。当时的他已经从事了时装行业，他正在工作时，一个男人走了进来，点名道姓来找英恩，并称有东西要交给他。英恩主动举手示意，男人来到他的面前，这就是他和秀婉的初次相遇。两人发展迅速，很快就陷入了热恋，不仅在各种网红地打卡，还拍下了很多甜蜜的照片。然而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他以为永恒的爱情不过是镜花水月一般。回到现在，英恩承认了自己认识秀婉，在国追问到两人是如何认识的。英恩并不想在这个问题上纠缠，这时楠姐带着模特走了进来，英恩趁机转移话题，吩咐在国去进行摄影工作。这件事暂时告一段落。和英恩不同，智淑对在国的感情非常明显，就差没将他喜欢在国写在脸上。他向英恩表示，在釜山和在国相遇一次，在巴黎再次撞见在国，看来在国就是他的真命天子。英恩毫不留情地打击他，这只是一次偶然。没想到智淑却丝毫不气馁。另一边，道勋来到了医院的皮肤科，结果得到了一个痛心的消息，他的皮肤老化速度飞快。联想到之前智淑对他面貌的嘲讽，道勋整个人都不好了。医生见此安慰他，只要好好保养，减少压力，那么情况还是有可能好转的。怕什么来什么，道勋虽然不想接受压力，但是这也由不得他。智淑给他打来了电话，道勋装作人生赢家的样子，称自己在开重要的会议，没想到智淑已经来到了他的身后。他挂断电话，抬头一看，才发现智淑的存在，场面一度变得十分尴尬。智淑这次来找他，主要是为了打通道勋这道关系，有利于以后他和在国的发展。不久后，在国在家挑选昨天拍的照片时，道勋过来拍了一阵马屁，在国揭穿了动机不纯的道勋，道勋只好承认，原来他想让在国接受 The One 公司的采访。智淑也跟英恩商量起这件事，在国就是 Mr. J， 如果能蹭到他的热度，他们的品牌发展自然不在话下。英恩怀疑起在国是否会同意，没想到智淑却早已通过道勋搞定了这件事。黄代表自然一如既往的偏爱女儿，嘱咐英恩一定要帮忙做好这件事，不能有任何差错。见英恩点头答应，他接着告诉女儿，这次不仅是一场生意合作，还是家族之间建立的联系。智淑听此喜上眉梢。散会后，智淑拿工作考核威胁起英恩，他代表他去相亲的事情不能被其他人知道，英恩只好答应下来。之后英恩给道勋打去电话，为了促进采访顺利，所以先吃个饭交流一下。在国本来不想去，但听到是英恩的邀请后，直接改口问起什么时候见面吃饭。英恩让对方来定时间，结果迫不及待的在国直接将时间定在了当天晚上。时间很快来到晚上，在国和英恩先赶到了现场。在国有意无意地问起秀婉的事情，英恩则为了转移话题，一直聊工作上的事情。这时英恩接到智淑的短信，他起身准备离开，在国却一脸严肃地叫住了他。他知道英恩是个及时享乐主义者，但是秀婉对他是认真的。英恩听此陷入沉默。这时智淑终于赶到，还留下想走的英恩吃饭，当然并不是和他们一桌。和 The One 对接工作的工厂负责人贤直带了饭来公司，他分给了楠姐等人，想要讨好他们。他注意到了 Sono 设计组新来的素英，素英手中的打版图对他来说吸引力很大。之后在离开的时候，他撞见了正好回来的英恩，两人闲聊几句后，英恩来到了自己的工作岗位。他有条不紊地给众人安排着工作，最近是抄袭多发季，他们千万不能出现差错。全职主妇美淑给英恩打去电话，她看到了智淑在平台上分享在国的照片，
英恩提起在国知道秀婉的事情，梅叔一下激动起来，为英恩打抱不平。如果不是因为秀婉，说不定英恩现在还在巴黎举办时装秀。他让英恩早点忘掉秀婉。英恩听到这里却挂断了电话。之后他继续打扫卫生，突然门铃响起，原来是喝醉的智叔在发酒疯。英恩没好气地打开门，结果发现门口的人竟然是在国。一旁的道勋和小国拉着烂醉如泥的智叔进了屋。之后众人闲聊起来，道勋称赞英恩的审美能力很强，除了墙上那幅业余作品，智叔也大呼小叫道，将那幅画非常廉价的事情说了出来，还吵着要继续喝酒。英恩则借口明天还要工作，不能喝酒，来到了里屋。在国也跟着来到了这里，他还在为哥哥的事情打抱不平，没想到英恩的情绪也上来了，他为哥哥付出了真心，到头来却只落得了消失分手的结局。在国意识到可能错怪英恩了。时间来到10年前的首尔，英恩和秀婉有个约会，却迟迟没见到秀婉。英恩给秀婉打去电话，却没有人接。而就是在这晚，秀婉出了事，淋着雨回去的英恩对男人和爱情彻底心死，却根本没有注意到一片狼藉的路边。回到现在，英恩称他不是和秀婉分手，而是和一切都在分手中。气头上的他还将代表撮合智叔和他的事情说了出来。在国拉住离去的他，但是英恩红着眼圈表示他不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，就被人一声不响地甩掉了。他现在所拥有的一切都是过滤掉男人后得来的生活。说完，他前去为智叔准备冰块，在国上前帮他收拾好，之后带着众人离开了这里。众人各回各家后，在国却鬼使神差地重新回到了英恩的门前。他按响门铃，英恩看着这个男人，犹豫了再三，还是没有选择开门。两人就这么隔着一扇门沉默着。良久后，英恩鼓起勇气，用力推开了门。在国见到英恩的一刹那，他明白过来，或许所有的问题都是想见英恩的借口。他紧紧搂住英恩，吻了上去。许久，两人分开。英恩告诉在国，他已经体验过一次因为爱情失去掉自己事业和生活的经历，他不想再体验一次类似的事情，所以他很害怕在国。在国什么也没有说，用一个吻代替了所有的回答。第二天，在国发现道勋的状态很不对劲。道勋解释道，本来他昨晚没想太多，完全是出于好意送智叔回家，没想到喝醉的智叔开始胡言乱语起来。他问起道勋为什么想送他回家，道勋正想把他和小郭猜拳输的事情说出来，结果被智叔堵住了嘴。智叔也不知道是酒后认错了还是怎么回事，向道勋表示他喜欢他。这时候司机来了个神助攻，一个急转弯让两人成功亲上。回到现在，在国被他的遭遇逗乐了。不过现在已经接近采访的时间，道勋怎么还不着急？道勋却表示采访的事情估计没戏了，原来是 SONO 品牌的主打时装被人抄袭了，所以他们的销售额再次降落到了谷底。老高对此大发雷霆，Lemon 组长任雅掩面偷笑，带着组员们离开了这里。素英落下眼泪，她回想起之前的事情，她因为新来不懂事，将打版图交给了贤侄看，她意识到肯定是那时候泄露了设计，哭着向众人表达了歉意。不久后，英恩和智叔来找黄代表，黄代表觉得事到如今，衣服已经没有再宣传的必要了，所以采访这事也会跟着取消。楠姐拿着素英的辞职信来找英恩，英恩找上素英，告诉她越是到这个时候，越要负起责来，努力做好自己力所能及的事情，才是挽回这次损失的唯一办法。素英在英恩胡萝卜加大棒的训斥下，收起了辞职的想法。英恩来找贤侄，贤侄见瞒不过去，厚着脸皮说，抄袭在这行业都是家常便饭的事情，他也不是只和 The One 一个公司合作，其他公司提前下单了，所以他就照做了，毕竟他也是要恰饭的。英恩见此警告他，公司之后会举报侵权的其他公司，到时候贤侄也可能会被诉讼。之后英恩来到了商场中，发现他们的衣服抄袭款已经烂大街了，到处都是相似的款式，像是下了什么决心。英恩给楠姐打去电话，他们的衣服不要作废，继续按照预定上市，不管销量怎样，他们都要试一试。老高也接到了这个消息，他气愤地让英恩赶紧回公司，这时他的手机还掉了。命运像是跟他开了个玩笑，不幸中的万幸是，在国撑着伞出现在了他的面前。在国看着行色匆匆，连饭都顾不上吃的英恩，
让他无论如何也要好好享受吃一顿饭。听着这熟悉的话语，英恩又想起了秀婉。他问起在国他和秀婉是如何认识的，两人到底是什么关系。在国犹豫了一下，将真相说了出来，秀婉是他的哥哥，并且在10年前去世了。英恩听此愣在原地。本章完。在下一章中，英恩得知秀婉死亡的消息，知道自己一直错怪他了，而抄袭风波仍未停止，事业和爱情出现双重危机的他该如何度过难关呢？我们下章再见。如果喜欢七家，那就请多多点赞和留言，并关注七家的频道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